曾被誉为东瀛宝马、弯道王子的马自达汽车，这几年却多了不少新外号。你做马自达，怪不得你赛车、阿特兹、七彩混动红，全都是烙印在马自达身上的标签。然而，在马自达刚进入中国的那段时间，人马一体的宣传可以说是深入人心。别的不说，操控那是真的好。而身为弯道之王的老款马自达6车型，直到现在还是一款传奇，也是许多人从小到大的回忆。外形设计放到现在来看也毫不过时，并且 Wagon 车型的马6在市场的价格还都非常坚挺。而另一款马自达的传奇小跑车 MX-5，近几年来在二手车市场也开始成了很多人玩车的首选。但要说起它的诞生，却更像是一个无心之举和一个时代对造车理念影响的延伸。1967年，马自达公司推出了使用转子发动机的 Cosmos Sport 110S， 蒸蒸日上的马自达开始在家用车和运动车型上下功夫。1978年诞生了知名的转子 RX-7。但70年代石油危机的爆发，导致市场上的需求发生了转变，大家不再需要大排量的汽车，反而迫切需要一种省油的、便宜的、有趣的小跑车。像菲亚特124 Spider、阿尔法罗密欧 Spider、名爵 MGB 都应召而来。而在这一众小车之中，最出众、最成功的，那一定就是马自达 MX-5。这个自1989年亮相以来就已经销售超过100万辆的小跑车，赢得了全世界车迷的偏爱。它有个可爱的名字 Miata。其实 Miata 的故事要从一个看似完全不相关的美国杂志《汽车趋势》的记者 Bob Hall 开始。70年代末，身为汽车杂志记者的 Bob Hall 得到了参观广岛马自达总部的机会。在马自达总部的一个会议上，当时的研发负责人山本健一就问 Bob：“ 你觉得我们下一步应该制造什么样的车呢？”这个问题一下戳中了 Bob。对于小跑车极度向往的他说：“我们现在需要一种轻量化的、灵活的、便宜的，所有人都可以买得起的小跑车。”在说到尽兴的时候，还拿起粉笔在黑板上画下了他的草图、后驱、敞篷，还有一些当时英国小跑车，例如 MG、Lotus 的风格。而就是这随手一画的草图，就让山本记住了这个构想，也奠定了未来 MX-5的诞生。时间很快来到2年后 ，Bob 接到了一通电话，邀请他到美国的马自达公司担任产品策划的职位。他进入到了马自达 B 系列皮卡的研发团队。在美国工作期间，他再次遇到了山本。那个时候的山本已经成为了马自达的董事长，跟老朋友的相见也让他再次想起了2年前 Bob Hall 在黑板上的构想。经过2人彻夜的激情讨论，1982年，山本正式批准了 Bob 造车想法，并邀请了前通用汽车设计副总裁 Chuck Jordan 的儿子 C. Mac Jordan 参与设计。山本也提出了他的 OGG 计划，即 Offline 555，这是一项旨在改变汽车开发方式的计划，通过业务内部的内卷来提升制造质量的一个概念。在这个计划主导之下，他们首先需要解决的问题就是动力的分配方式。当时有3种搭配可以选择：1前置后驱，2前置前驱，3中置后驱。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公司贯彻 OGG 的理念，把这3个动力方式分配给了3个工程团队来设计，分配了2队在日本负责前置前驱和中置后驱，1队在美国加利福尼亚负责前置后驱。很快，1984年4月，3个团队都已经完成了概念设计。Bob Hall 的团队设计的想法是不追随当时的潮流和设计思路，提出了 LWS 的概念，意为 Light、White 和 Sport。他们想设计一款在未来10年都可以百看不厌的设计，舍弃了当时流行的直来直去的线条，认为这会让汽车在设计上过早的老化，还顺手搞来了一辆莲花 Elan 作为灵感来源。Elan 是路特斯的第一款使用钢骨架底盘和玻璃纤维车身的小跑车，翻灯也让 Elan 看起来非常的可爱。学习 Elan 让 MX-5染上了一些英国小跑车的优雅。可惜的是，在第一次比赛中，加州团队的动力配置和设计并没有得到设计总监 Kato 的青睐。 So they showed ours and everybody was like, with ours. 但是好在 Bob Hall 没有放弃，主动去说服了 Kato， 获得了再一次进行评选的机会，让这个设计也进入到了油泥模型的阶段。3个团队很快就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了各自的油泥模型。而在第一次比赛中不被看好的，被 Kato 说是无聊设计的加州团队，在他们的油泥模型落地后，大家却都惊叹这个眼前一亮，让人忍不住多看一眼的线条设计。见此情景， Bob Hall 却不紧不慢地径直走了过去，云淡风轻地把车顶拿掉了，展现出了这款设计的敞篷状态。而就是这个动作，让东京设计团队的人跳了起来，直接原地反水，指着加州团队的模型就说：“哎，就是它，就是它，就造这个。”这个融合了美国的设计、日本的概念的小车，赢得了设计的胜利，获得了代号 Door 101。为了让它变成功能齐全、可以驾驶的原型车，这辆 Door 101的模型被送到了英国国际汽车设计中心 IAD。而马自达也希望这辆车可以吸收融合当时英国小跑车的特点。IAD 在 Door 101上使用了玻璃纤维的材料车身和当时 Familia 的 1.6 升发动机，前悬架和轮子则来自于
RX-7，像门把手、尾灯格栅这些灵感，则是来源于 Lotus Elan。这款原型车也更换了个新名字 V705。在完成初步的制造后 ，V705 被拉去了欧洲最大的车辆测试中心米尔布鲁克试验场。Top Gear 也曾在这里拍过很多期的节目。在这里 ，V705 和菲亚特 X1-9、丰田 M22这些当时的潜在对手一起进行了测试，表现的也非常出色。通过了初步测试的 V705 被送回了美国的马自达中心，继续完成路试的考验。他们选择了一个太平洋沿岸的城市圣巴巴拉来进行测试。同行的还有本田 CRX 和转子 RX-7。这个小车队在行进的路上可以说是一路的焦点，尤其是其中的 V705，流畅的线条、可爱的小嘴巴前脸造型、鲜艳的红色油漆，都在驻车休息的时候吸引着附近路过的路人和汽车爱好者。Was when we showed the car to the dealers in Nashville, and they had this great movie they put together with it, and they drove the car through. I'm at the back of the damn place. Everybody stands up, standing ovation. I couldn't see the car, and made it all worthwhile. 因为在运回日本前的路试取得了很好的结果，这个项目也顺利的被马自达公司批准进行下去。在美国的团队把外形细节上继续修改敲顶完成后，被送回日本的模型代号也被更改为 P729， 而 P729 上的设计元素也影响着马自达在1993年推出的 323F 和1992年的 RX-7FD。因为要进入量产阶段了，所以取个正式的名字的大事也被提上日程。有趣的是，美国马自达公司想用数字代号 1600S 来称呼，说真的不怎么好听。日本公司那边则想叫 RX-5， 但是由于 RX 是转子发动机的代表，米亚塔并没有使用转子发动机，所以也不行。而米亚塔的由来来自于马自达的一个营销主管，他在一个以美国学术和教育之父韦伯斯特命名的字典里找到了 mead 一词，以为奖励，但是 mead 看起来和读起来都不太雅观。这位营销主管就找到了德语字典里的同义词 Miata 来代替。而日本市场因为已经有了一家叫做 Miata 的自行车品牌，所以在日本市场命名为 Anus， 意为 Joy； 欧洲市场则命名为 MX-5。在工程设计环节，被誉为 Miata 之父的日本工程师平井俊彦运用这个到现在依然可以代表马自达造车理念的概念。他呼吁他的工程师团队要开发出能让人有沉浸驾驶体验的车。在给 Miata 做工程的时候，他就坚持把前后轴的重量均匀分布，重心降低，使用双横臂的悬架，还使用了动力装置框架。简单来说，就是把变速箱和后差速器刚性连接在了一起，车身的韧性被加强，让驾驶员和车之间的联系更加紧密。当然，小跑车最重要的后驱也不会少。经过99、81难，万众瞩目的第一代 Miata NA 在1989年的芝加哥车展亮相。第一代的 NA 搭载的是代号 B6ZE 的 1.6 升110匹的发动机，重量仅940公斤，后轮驱动把这辆小跑车的驾驶性、娱乐性全部拉满。在推出的时候 ，Miata 的定位就是一款价格不高的跑车，所以售价只要13800美元。但 Miata 的超级受欢迎程度却让马自达公司万没有想到，产量完全不够，经销商只能先给客户预购等车。价格也一路水涨船高，达到了最高6万刀，甚至在德国上市的时候，每年2000辆的配额几乎在几天之内就会被抢购一空。在第一代 NA 换代前的8年时间，就制造了惊人的431544辆，平均每年就是5.3万多辆。当时对于一款跑车来说，这个销量基本就是天花板级别的。作为一款可玩性爆棚的小跑车，奇奇怪怪的改装、限量版那都是数不胜数。但其中最亮眼的配色应该就属1991年马自达为了庆祝自家的大跑车787B获得勒芒冠军后给米亚塔涂上的同款色号了。这款车全身都变成了大哥787B 的形状，连机盖上都是787B 的字样，橙色、绿色的搭配上白色的虚线，就像穿了个花花绿绿的大棉袄，让人惊呼好奇怪哦。再看一眼，在经历了第一代米亚塔 NA 神一般的开局后，从第二代米亚塔 NB 开始却取消了跳灯的设计，原因得追溯到当时美国公路安全管理局 NHTSA 的法规对于行人安全的要求。而跳灯的历史是从1935年的 CORD 810开始的，当时在纽约车展亮相的时候，就有大量的消费者要求使用这款设计。跳灯也逐渐成了20世纪汽车文化发展的标志，像法拉利365 GTB、保时捷928、兰博基尼 Countach 等都使用了跳灯。但随着跳灯的繁荣发展，暴露出的故障和种种安全问题也逐渐导致了它的消失。在科尔维特 C5 上完成了它的最后绝唱，便销声匿迹。而米亚塔在之后的 NB、NC 直到最新一代的 ND， 截止到2016年，在全球市场上销售了100万辆。米亚塔的车型历经30
33年，4代的更替成为了世界上最畅销的小跑车之一。同时，最为我们国内熟悉的应该就是 NC 和 ND 两款车。ND 的价格现在那可是水涨船高，同时 NC 也在二手市场上卖得火热，可玩性和娱乐性那都是独一档的存在。对于咱们来说，这些好玩的小车可能还是太过遥远，每年仅几百台的配额也确实有点捉急。但不论如何，这个诞生于时代的需求和一个记者愿景的它，乘着跳灯时代最后的辉煌，给全世界爱车的人们都留下了一份有趣的礼物。虽然它的外形还在不断的变化，但一开始 Hall 在黑板上描绘出它的那份激情，将会是伴随着 Miata 走向下一个世代的印记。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的话请给个一键3连，我们下期视频再见。